Будь здоровья. 前面就是那个面包站脸，然后去对着灯的这个。后面的同志啊，前面就是那面包站脸。作为首批抵达演习地域的部队，我们的任务就是严格按照实战要求，为参演各级指挥所和部队构建指挥、防卫和生活设施，与国内建立起指挥通联，并和俄方对接食品、用水、油料等保障链路，确保后续梯队到达后能够立即投入演习任务中。